回来了。你的手怎么这么凉？快要跟我差不多了。你先去烤烤火。我坐这里就好。你这样看着我做什么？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已经够暖了。好吧。血族的家里为什么会有壁炉？因为我的家里还有一位需要取暖，也需要吃煮熟的食物的魔女小姐。我吗？已经吃过晚饭了。不过，如果是你的话，一般不会是耳朵，这里太难了，还是更适合用来做点别的事情。脖子确实会比较方便。很奇怪，不是吗？人类用于表达爱意的方式，当血族这么做的时候，却往往是在捕食猎物。也是可以的。不过比较容易弄脏。而且你会疼。所以这样就好了。手怎么还是这么凉？趁着火还没灭，去给自己热一杯牛奶吧。什么意思？你真的想做我的食物？怎么好像还很期待？会有那么一天的，不过不是今天。因为血在温热的时候才足够美味。去吧。
怎么跟上来了？你也想进来？你在想什么？我当然也是睡在床上，就是正常的床，和你房间的一样。好了，就此打住吧，不然我怕我真的会伤到你。这样可以了吗？真的不怕？那就一起吧。不会发生你想的那件事的。不过其他的，我不敢保证。